有一台轿车失控冲到了路旁草地之后翻覆，强大的撞击力道也造成了车辆毁损。警方获报到场之后找不到驾驶，还以为是在过程当中被抛出车外，后来听到了打呼声，仔细一看才发现驾驶趴在草地上睡着了。警方把人叫醒之后，对他做了酒测，结果酒测值高达1.42。哦，走到，头在下面，他就打呼啊，他在睡觉。一台轿车4轮朝天翻覆在草地上，远警找不到驾驶，还以为是翻滚时遭到喷飞。下一秒忽然听到打呼声，这才发现驾驶上半身探出车外，趴在草地上睡着了。哎 ，hello，你冰车呢？你翻车嘞？不要闹好不好？远警真的好傻眼，翻车都翻成这样，驾驶还能呼呼大睡，赶紧叫醒他说出事了。是不是有喝酒啊，大哥？你醒一醒啊！远警闻到驾驶身上散发的酒味，立刻询问他是否酒驾。这起意外发生在26号凌晨3点多，桃园春日路和明光东路口，一辆轿车失控冲到路旁的草地翻覆，车辆严重毁损。驾驶被发现时还在睡觉，酒测值高达1.42。将驾驶送医治疗后，所幸无大碍。该名驾驶是因为饮酒过量，不胜酒力，全案依法函请侦办。驾驶供称，因为打瞌睡冲撞人行道后就翻覆到草地，之后就睡着了。只不过喝得太茫，车辆都撞成废铁，还能梦周公，让人直呼不可思议。这林朱强台湾报道。